今天是2023年7月8日星期六，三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卡布勒船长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手游《龙之谷2》演唱的主题曲。这首歌曲在有你音乐榜的游戏类音乐中获得过周榜最佳单曲。在歌曲发布后的首周里，无论是音频还是视频，播放量都已经超过了千万，尤其是音源播放量更是超过了3392万，成为了当年游戏歌曲年度 Top 10的第二名。这首歌曲可以说是达拉崩巴的风格延续，也是把一个人的音乐剧推到了新的高度。同时，一年前的今天，周深的新歌《请带着浪漫远航》正式发布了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电影《冲出地球》演唱的主题曲。这首歌曲是周深为动画演唱的第20首歌曲。同时，这首歌曲还获得了腾讯音乐有你榜2022年度动漫 OST 第二名，都是非常好听的歌曲，值得推荐。接下来就是重头戏，今晚在澳门将会举办腾讯音乐娱乐盛典，该盛典为期两天，目前官方已经公布了音乐盛典的节目单，周深是在第一天，也就是今晚出席。在上一届，周深演唱了歌曲《送你一朵小花》等五首歌曲的串烧，今年周深则是带来了新歌《璀璨冒险人》。这首歌曲被安排在了晚会的第四篇章，也是整场晚会的倒数第二个节目。线上直播的时间是晚上7点半，小编已经在视频下方留了直播地址，感兴趣的小伙伴可以留意一下。今晚周深的舞台你如何评价呢？欢迎留言评论，同时欢迎订阅我们，每日都有精彩更新。